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女朋友缠着我，问我要钱整容，我整好看了，带出去你也有面子。结果全脸整容完，她第一时间选择去勾搭大款，绿了我。你照镜子好吗？又穷又挫，你配得上我骂你？我们分手吧。我已经找到一个又有风度又有钱的大佬，比你好10000倍。我怒火攻心，却突然发现他看上的男人是我小叔，而小叔不过是我爸的下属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女朋友蒋依依最近跟着魔了一样，一直缠着我，问我要钱整容。我纳闷，我从来没有嫌弃过她长相呀。她不耐烦地说：哎呦，你懂什么？我的朋友最近都做了项目，就我都没整过。听着女朋友莫名焦虑，我竭力安慰她，可是你长得已经很可爱了。女朋友脸一黑，你夸我可爱什么意思？不够漂亮的才要被夸可爱，你难道是嫌弃我不够漂亮吗？漂亮，非常漂亮。我连忙改口，顺着她的意思哄，我不嘛，我就要整，长得这么丑，活得也没意思。你不给我钱，我就跳楼自杀。你别开这种玩笑好吗？他每次提出无理的要求，都拿性命做要挟。我听着生气，却又实在没有办法。看着他发来的项目表，垫鼻子、垫下巴、割双眼皮、开眼角，林总总要5万元。我生气，想了想，还是给他转过去10万元。我给他发了消息，要做就做好的，记得医用药都给自己配最贵的。他才对我回了今天第一句好话，这还差不多，谢谢老公。转眼已经到了整容医院，我陪着他化验，看着他进手术室。当他蒙着一堆白布条被推出来时，我小心翼翼地触碰他。你痛吗？疼死老娘了！他大叫。宋慈安，等到我变漂亮了，你一定要好好对我，这都是你欠我的。我从来没说过嫌弃你长相的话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他反呛我做都做完了，你少给我说风凉话。在他住院期间，我任劳任怨照顾他，他也理所应当地使唤我，因为他说这是一个男友基本该做的，所以我喂他喝水，喂他吃饭，给他洗脚，给他洗内裤，勤勤恳恳全包了。不止这一点，在他拆纱布的时候，因为很痛，他就非要像电视剧里演的那样，咬着我的胳膊转移痛苦。结果蒋依依的纱布拆完了，我的胳膊嵌进一条深1厘米的牙缝，该裹纱布了。我龇牙咧嘴的被医生叫过去缝针，他得意洋洋地说，让你也尝尝我的痛苦，怎样？当女人很不容易吧？看到我的脸色不太高兴，他狡黠的一笑，喂，别那么小心眼好吗？拉着脸给谁看呢？我可是你的女朋友，你不惯着我，谁惯着我呀？我苦哈哈地答应着。结果我没想到，我的女朋友整容完，马上要有男朋友了。整容恢复的差不多以后，女朋友确实变得更漂亮了，从略有姿色的小美女变成了只能在网上见到的那种大美女。她揽着我的脖子，给我们2人狂拍了一组合照。我没想到她把那组照片发到了网上，配着一个标签，井号男女朋友颜值差距大是什么体验？家人们来点评一下我和我男朋友啊！照片里她的妆容精致，把自己的脸 P 得比往常还要小了1倍，而我被镜头拉到宽胖的脸，黝黑的皮肤，还有戴着眼镜的呆呆的眼神，对比惨不忍睹。瞬间几百条恶评出现在评论区，妈呀，美女配野猪，美女哪都好，就是眼神不太好。那个男人是上辈子拯救地球了吗？你能看上他，快分，别逼我拿叉车插你分，不分别发出来气我们。
蒋依依笑盈盈的给每一条评论点赞，遇到一些骂得特别狠的，还特地截图给我看。我心里不太舒服，却依然陪着笑脸。宝宝，我不喜欢被别人这么指指点点的议论，把这个帖子删了吧。你一个大男人还在乎这个，真是小心眼子。被骂2句又不会掉块肉。我刚想反驳，他又笑嘻嘻地说：怎么，心里不舒服了？你不会把那些网友的话当真吧？怎么会呢？我笑得脸僵了。那就好，不过他们说的也有道理，你确实不太能配得上我。他傲气凌人地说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而且更糟糕的是，最近我好几天没见他了，他好像有意躲我的样子，发消息不回，打电话也不接。我第一次冲他发了火，我有什么做错的吗？让你不舒服了你就提，能别冷战吗？电话那头传来他不屑的冷哼：你心里真是一点避数都没有啊！你要不要看看自己现在什么穷酸样啊？跟我发火，你也配？这句劈头盖脸的话把我问懵了。他冷笑，继续说：我现在这么漂亮，你个臭屌丝，你配得上我骂你？我抿了抿嘴，神情冷峻下来。我和他谈了半年多，经历了那么多，按理来说感情也该稳固了。我是真的把他当可以长期相处的对象来处的，掏心掏肺付出这半年，就换来一句我配得上他吗？蒋依依，说话能别那么过分吗？我压着火气，我有什么配不上你的？从来都是你想要什么我就带你去买。你说你想整容，我又花钱又花精力照顾你，你一个月工资就4000，我给你花的钱每月都上万了，怎么就这还满足不了你？你看你看，就花你点钱又计较上了。你不是屌丝谁屌丝啊？自己挣不下多少钱，怪女人花得多。我呸！男人之耻！他骂完我一句，擅自挂的电话。我快气疯了，好歹处了半年了，我不接受这么草率的电话分手。我给他发了要求见面的消息，结果被拒收，他把我拉黑了。但我还是坚持。大中午我到他的单位上，想把事情说清楚。他们公司午休时，他和几个小姐妹一起去吃饭。我看上一家烤肉，咱们要去吃吗？蒋依依的一个小姐妹问他们多少钱。蒋依依看了一眼手机上显示的价格，不情愿地说：人均80，也太贵了吧？一顿工作餐至于吗？中午饭能吃饱就行，10几20差不多可以了。我一愣，人均80算贵。在跟我一起约会时，我请他吃人均200的，他都给我掉脸子，嫌弃不够高档，一定要吃400、500的才肯罢休。结果到他自己，人均80也算贵，我气笑了。原来他自己的钱，他也会心疼啊，这还嫌贵？你落魄了呀？她其中一个闺蜜笑嘻嘻地问她：你最近傍的那个大款呢？没给你发钱，8字还没一撇呢。蒋依依嘟囔：找老男人真费劲儿，心思重，云里雾里的猜也猜不透，搞得我最近都想隆胸了。我听到这些信息量爆炸的话，血液逆流涌上脑袋，差点失控追上去。她们姐妹还在笑嘻嘻的谈话。另一个姐妹问她：那你那个冤种男朋友呢？分了。我最近可是交往敏感期，怕大佬调查出来。哟，看来你是铁了心想上位啊，那不然呢？蒋依依半是骄傲半是贪婪地说：他可是一个公司董事长呀，这么大的人物我必须拿下。你那个男朋友有点可惜。她一位姐妹咂巴嘴：对你倒是100%顺的，算了吧，老娘那么好看，想对我100%顺的多了去了。蒋依依自信甩头，打开了话匣子。她人品嘛，倒是也马马虎虎过得去，就是条件太一般了，家里没什么大钱。她闺蜜帮腔：条件一般的怎么配得上你呀？你长得那么好看，
这话说进蒋依依的心坎里，她絮絮叨叨说：“对呀，我还以为一个月能拿出1万多零花钱的男生，再不济家里也是中产呢。呸！没想到他家住那么破，一看就是没什么钱的土鳖。”我一愣，想到了上个月带女朋友回家这事。我的爸爸是一位市值100亿公司的老总，但他为人低调朴素，在外从不主动提他自己的身份，也一直教育我低调做人。因为爸爸妈妈都念旧，念在处了几十年的邻居街坊都住在这里，即使市区内有几10套装修好的房产，他们说吹不惯空调，不喜欢高层，不接地气儿，还是挤在一个看起来有些破旧的小院里过平凡日子。结果在蒋依依嘴里就变成了没什么钱的土鳖。蒋依依的嘴像连珠炮一样输出，见他家长的时候更搞笑。这可是我们第1次见面，这帮长辈也不想着带我出去吃，非要自己做饭，土死了。饭桌上还不知道做了什么虫子什么的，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我都不敢下筷子。以这种家庭，不会穷酸到野地里抓虫子吃吧？有招待客人的样子吗？真恶心，至于吗？我胸腔里的愤懑被点燃了。第1次见家长，难道不都是在家里吃饭，更显得温馨团结吗？而他说的饭桌上的虫子，那是我妈妈为了招待客人，凌晨6点在海鲜市场买到的最新鲜的石斑鱼和海参，穿的更是。蒋依依吐槽：“你都不知道他家人有多可笑。他爸只穿了一个白背心，他妈穿的一个恶俗花围裙，穷酸味儿都要溢出来了，那岂不是一家土鳖？”她闺蜜笑嘻嘻地补刀：“家人是我的底线。”听到他们这么说，我气得浑身发抖，冲上前去：“蒋依依，你花着我的钱绿我，还好意思背后编排我的家人？你良心被狗吃了吗？”蒋依依看着我，脸上闪过一丝慌乱，却又佯装镇定：“宋慈安，咱俩已经完了，好聚好散。你特么现在跟我来好聚好散这一套了？”我恶狠狠地算账：“你问我要钱的时候怎么不好聚好散？你刚才10几的饭钱都是刷着我的亲密付。蒋依依，你要点脸行吗？”蒋依依的脸上变幻莫测，最终她屈辱地掏出手机，不忘语言攻击我：“不就是10几块吗？我给你，你个穷逼，臭屌丝，问女人要钱，这辈子发不了财。”她的闺蜜也对着我指指点点，发起一场语言围剿。10几块你也好意思要呀？真抠搜！看看穿的也很土，是地摊货吧？我认的这个表原价要10几万呢，为了充面子还买的山寨货，哈哈哈哈哈哈哈！真可笑，就是为了钓女人买假货，好心机的下头男。我不想跟这群贪不到便宜就气急败坏的女人解释什么了，哪怕我这个表是真货，我只是想和她算清楚这笔账。我阴沉着脸说：“蒋依依，除了这10几块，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给你花了最起码有20万吧？这么着急跟我撇清关系，请还完钱再说。”你蒋依依这下是真急了，花都花出去了，你现在再来问我要，你这是要把男人的脸丢尽啊！少给我在这扯什么男人的义务，作为女朋友的义务你遵守了吗？你没有，你还把我绿了！我歇斯底里的大喊：“那都怪你没本事，活该！”蒋依依指着我劈头盖脸骂，说罢也不知道她是不想还钱还是怎么的，竟然急匆匆地推开别人往出跑。我看着他落荒而逃的样子，喉咙里吐露出一个笑，半是嘲讽，半是悲哀。好歹是我曾经喜欢过的人，现在见面居然就落得这么一个尴尬的场面。算了，我甩甩头，决定不再把时间浪费在他身上，也算看清了一个人。
及时止损，不亏。因为失恋，我的时间居然空余了出来，不用每时每刻围着那个做经传。我一扫之前怠慢的态度，主动跑到我爹公司学习管理经验。过了1个月，我在公司的环境混得如鱼得水，老爹也很满意，让我和小叔一起谈项目。董事长请下车，少爷请下车，司机毕恭毕敬给我推门，小叔大摇大摆下车，我跟在后面，皱了皱眉，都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我不习惯这个称呼，叫我大名就好了。小叔笑呵呵地拍着我的肩膀，对周围的人吹嘘，看看这小子天性淡泊，跟他爹一个样。众人众星捧月般围着我，一位经理跟在我后面吹捧。老总平时就平易近人，没有一点架子，没想到未来接班人跟总裁一个模子刻出来的，有这样2位领导在我司镇着，是我们未来的荣幸啊。没错，宋氏2总对下属这么关怀，我们定会在宋氏集团鞠躬尽瘁，追随您2位一辈子。听惯了这种场面话，我不可置否地耸了耸肩，继续往前走。这次会面的是刘董，40、50岁，一位油腻男，最好声色犬马的环境。小叔投其所好，把谈项目地点定在一家高档娱乐会所。我在学习公司管理条例，小叔露出一个猥琐的笑容，拿出手机，这也太无聊了，等我叫2个女伴，你又本性暴露了。我调侃了一句，继续埋头看项目。小叔看到我这么认真的样子，拍了拍我的肩，不错，这个家将来还得是你挑大梁。随后他便急不可耐，用命令式的语气给他的小情人打电话，某某酒店某某包厢，限你20分钟之内来。好的，老公电话那头传来一声女人的娇笑，我翻项目的手顿住，这个声音怎么听起来这么像蒋依依？刘董一道，又是无聊的客套与推杯换盏，包间里的烟味熏得我难受，我便推脱尿急出去透风。远处看到一位女人袅袅婷婷地走来，我有所预感似的抬起头，靠，真的是蒋依依。她抹着烈焰红唇，穿着渔网袜，脚踩恨天高，跟追我时那副清纯样子判若两人。我们2人对视，她顿住，先露出一个嫌恶的表情，不屑地冲我皱眉，你至于为了跟踪我做到这一步吗？你恶不恶心啊，死变态！拜托，我们分都分了，不要死缠烂打的行吗？谁跟踪你？好笑。被灌多了酒的我有些头疼，不想看见他那张刻薄的脸，我转身就走。倒是他暴臂拦住我的去路，喂，停下！这个地方是你能消费得起的吗？你就随随便便这么进来又出去的？保安呢？把他给我扔出去！站在走廊尽头的保安记得我刚才的脸，知道我是来谈项目的贵宾，本着不得罪人的心理，他站在原地没有吭声。操，怎么使唤不动？保安跟我双目对视，满眼都是为难。他露出一个恍然大悟的表情，你不会是这儿的工作人员吧？怎么现在负债了，来这儿端盘子来了？他趾高气扬地问我，你真的很聒噪。我想走，但走不了，因为他继续兴奋地扯着我。我猜的不对，看你还穿着西装制服，难不成你是来当丫伺候人了？他越说越过分，你闭嘴行吗？我冷脸，你欠我的钱还没还呢，你个大男人又整这一死出，见不见啊？他冷哼一声，给本美女花钱是你求之不得的福报，老娘让你亲也亲了，摸也摸了，你还不掏钱，所以你承认你是卖的。我情绪没有一点起伏，放手！你！他打了我一巴掌，一个大男人一点气度都没有，活该你来这打工，我看你一辈子也就是端盘子的命。
笑死！物化自己真有一手。我当初是怎么看上他的？他继续喋喋不休。我告诉你，你和我傍上的男人就是云泥之别，人家随随便便一个项目，抵得过你在这儿打工10年的工资。呵，不过跟你说了你也听不懂吧？底层终究是底层。他得意洋洋地宣告着。我实在是看他那张脸都恶心，到厕所散散酒。结果没想到蒋依依一转身钻入了我小叔开的包间，满身的醉意瞬间醒了一大半。我当时就跑到1楼叫大堂经理把你们某某那个包间的监控调出来，我要看。经理跟我小叔很熟，知道我是来这谈业务的，所以对我也没什么防备。他熟练地调出包厢的摄像头，我一打开，不禁啧舌。蒋依依不再端着之前高冷的架子，反而穿着火辣、热络又媚俗地贴到我小叔的身上，而我小叔的边上还贴着一个女人，场面混乱不堪。小叔笑得醉意朦胧，手也不安分地摸来摸去。欣欣啊，这位可是刘董，快过去敬他一杯。以往要是我对他用这个语气说话，说不定会被直接轰出房间去。没想到他乖乖的起立，给各位老总敬酒，这是我的荣幸。用嘴叼着酒杯送过去。小叔在旁边起哄大喊，蒋依依真的就这么做了，跟人体杂技一样。我看着他陌生又熟悉的脸，心头浮现巨大的荒谬。见到这一幕，我以为我像以前一样心疼他，不忍看到他狼狈。结果我内心毫无波澜，只是觉得有些讽刺。当我跟他在一起时，把他捧在手里怕碎了，含在嘴里怕化了。没想到到头来他依旧不领情。结果我小叔这么不尊重他，他倒是殷勤得很。我只是觉得不值，替曾经那个真正深爱过他的我不值。不过也没过几秒，我想明白了，这种人就是贱。他自甘堕落的话，那也是他的命。实在不想再跟他碰见，我跟小叔发了一条微信，说我身体不舒服，先走了。小叔秒回我，别呀，我们已经谈完了，这个项目也顺利拿下了。我待会儿还要跟刘董好好介绍介绍你呢，也算拉近关系了。没办法，因为工作要务，我只能硬着头皮等他们出来。最先出去的是蒋依依，你怎么还不滚啊？蒋依依看见我，蹙着眉间，走路包一甩一甩的，真晦气。乱骂人是什么习惯？有病去看病。宋慈安，你这么嘴硬，有意思吗？他发出一声冷笑，明眼人都能看出来吧？你至于吗？都分手了，还一直缠着我不放，还从头到尾跟踪我，再这样我报警了。说罢，他用手指指前面那个人，喂，保安，站门口那个，我说你呢，给我滚过来，把这个闲杂人等拖走。你们这儿还是全市首屈一指的会所呢，连基本的规矩都没有吗？蒋依依一气指使着吆五喝六。保安拧着眉头看了过来，硬邦邦地说，这可是我们的贵宾宋少爷，不是闲杂人等，跟他说这些干什么？我穿过人群，想离开这个地方。蒋依依扑哧一声笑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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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少爷，你还找人 cosplay 上了？他尖酸的笑声仿佛能穿透屋顶，为了引起我的注意，把我追回来。你也真是煞费苦心啊，连这种招数都能想出来，哈哈哈哈哈哈哈！还宋少爷，太好笑了，真别搞了，就算你当了老爷，我也不会同意复合的。他笑得眼泪都流出来了，但是很快他笑不出来了，因为跟小叔一个包厢的经理出来了，他看见我也叫了我一声宋少爷。少爷，合同谈下来了。经理走上前来，把项目表呈到我手里，这可是一扇大生意呀。另一位经理兴奋地说，
被灌得七荤八素的刘董也被人搀扶了出来，他红着脸，哐哐拍着我的肩，不吝啬称赞：“后生可畏，后生可畏啊，合作愉快。”我笑着握了握他的手。老齐呢？帮忙把刘董扶上车去。好嘞。老齐冲去干活了。走啊，侄子，傻愣着干什么呢？小叔最后出来，亲昵地拍了拍我的后脑勺。刹那间，我看到落单的蒋依依像钉子一样定在原地。小叔也注意到他了，趁着酒劲，小叔放肆地捏了一把他的屁股。小骚货，今晚酒店等我。蒋依依脸色铁青，连陪着笑都没做到，但是他看到我的目光，触电一般高傲地挺直了腰板，想证明自己的选择是正确的。宋总啊，他强颜欢笑着拉住了小叔的手，虽然神情还是残留着一丝僵硬。那你们公司应该是你说话分量比较重吧？什么意思？小叔有些微醺，没太听清楚蒋依依说什么。我说。蒋依依提高了音量：“你侄子应该在你手下干活吧？”话音刚落，众人安静下来，十几双眼睛齐刷刷地盯着我们三个人。公司内政这种事情本就敏感，小叔看着我的目光，瞬间反应过来，狠狠地瞪了蒋依依一眼，抬手甩了他一巴掌：“贱货，谁教你的？我们公司内部的事儿轮得到你来瞎说。”蒋依依被打退到墙角，捂着脸，眼睛里混杂着惊疑与狂热。不妨告诉你，这家公司将来全是这小子的，在胡咧咧扇烂你的嘴。天哪！蒋依依激动到手里的包落地，她转头冲着我热烈道喊：“宋慈安，这么大的事情你也不知道跟我说！”大厅里其他人全部都愣住了。小叔凑上来，惊疑不定地问我：“大侄子，你和那女的什么关系？”“没什么关系。”我往前走，不想看见他的关系。蒋依依倔强地拦住我：“宋慈安，跟我装穷很好玩是吧？为什么之前不告我？你说话呀，还是那副理直气壮的样子。只不过他不同于之前的颐指气使，而是话尾音都染上一丝委屈。家里规矩，交往不到1年不告诉家底，而你显然没通过考验。”我眼底闪过一丝讥笑。我看着他听完这句话后，脸上的肌肉抽动，咬着牙，似乎是悔恨交加。但是这一切都跟我没关系了。我知道他从来没有悔恨跟我个人分手，只是在悔恨错过我的这个总裁之子的身份。可是你明明是总裁之子，那你每个月给我花那么少，你把欣欣骗得好苦啊！他委屈巴巴地说，像一颗苦涩的果。够了！我拧紧了眉头，要你把我的钱全榨干才能停歇吗？我扪心自问，从来没做过对不起你的事。我是有些家底，但是每个月的零花钱我也只有1万。爸爸妈妈从来不追求奢侈品那些，也怕我学坏，每个月只拨我1万元。我想付其他的大额付款，都得跟他们报备。跟你约会出的那些钱，真的算我的全部了。我如嘴皮子，没说出最后那一句，因为已经没必要解释那么多了。直到现在，看着他变脸的样子，我才明白家里为什么每年挣那么多，却限制我的零花钱。又为什么跟我交代交女朋友必须满1年才能告知身份了？好吧，那我原谅你了。作为骗我的惩罚，我要你照顾我一辈子。我听着他撒娇，想笑又想吐。我稀罕你的原谅，真低估了你不要脸的程度了。变脸比翻书还快，明明是同一个地点，刚才还把我堵在这，骂我跟踪你，骂我社会底层，让保安把我轰出去，现在又让我照顾你一辈子了。蒋依依，你真的莫不是神经病吧？谁要跟你这种见人下菜的绿茶婊在一起？
我最后给你留脸，别挡我的路，别让我找人轰你。我冷冰冰地下最后通牒，不留一丝情面。蒋依依看我的眼神简直吓人，仿佛在看一块宝贝疙瘩。哪怕我都这么烦他了，他依旧不肯退后一步。他张口就来：宋慈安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可以吗？他眨巴着眼，毫无负担地指着我小叔：是他勾我的，我可从来没主动想过要背叛你。嘿，我这暴脾气。小叔很识眼色，看到我横眉冷对，一脸倦容，就知道我是真的讨厌他。又看到他污蔑自己，登时站不住了。你这女人怎么满口喷粪的？当初谁主动爬上老子床的？小叔恶劣地冲他啐了一口：呸！还敢让我侄子受委屈，就欺负我侄子，太有爱心了。老子下次见你这种婊子，见一次扇一次，滚！其他几个经理互相使眼色，有一个主动推了蒋依依一把，保安把他拖出去了。对了，我扭头对蒋依依说：你欠我那20万，我会让律师一笔一笔做好公证，你不还我，就等着吃官司吧。我真的是低估了蒋依依的下限，她借着还钱的名义重新骚扰我。曾经那些挨个被她拉黑的账号，她都苦苦哀求着让我加回去，但是我不可能对她动一丝隐恻之心了。看她这副见钱眼开的样子，我只觉得烦透了。她连续不断骚扰我，连续不断拉黑我，一个月拉黑了她不下10几个号码。直到有一天，他找到了公司的商务号，狂轰滥炸，严重影响了我们公司的商务进度。我连最后一丝情面都没留，把他欠钱和骚扰的证据送到了法院。他喜提坐牢1年。经历了这鸡飞狗跳的一段恋情后，我把心思全投放在工作上，但我还是相信爱情的。可能感情运也会否极泰来一样，经历了低谷就会迎来高峰。在工作期间，我遇到了现在的女朋友秦时，我跟她相处得格外愉快。她成熟稳重，不会作天作地，反而很会体谅我的困难，包容我的情绪。跟她在一起之后，我才体会到，原来真正的爱情不是我一个人毫无底线的在付出，而是2个人的相互谅解。我和秦时要订婚了，蒋依依也出狱了。我没想到她出狱第一件事情就是打车到我的公司。经过这1年的反省，我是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求我们和好吧。蒋依依说。我看着她的脸，一言难尽。你的脸怎么了？她的鼻子斜斜地歪在了脸上，像女巫。之前填的那些玻尿酸也不规则地长了起来，整张脸像发肿的硅胶馒头。她照了下镜子，尖叫起来。原来她之前整容是被她所谓的闺蜜引导，在黑心的小美容院做的。那家美容店早因为暴雷而倒闭了，她的几个小姐妹拿了回扣，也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听说这条消息，我不可怜她，我只是惊讶于她的低智。我实在想不明白，当初那么一个脑子不清楚的人，我是怎么看上她的。她无颜再来见我，后来她又借贷去重新整容，结果像在废弃的地基上重新施工动土一样，越整越烂。她毁容了，再次有交集是一通晚间电话：救救我吧，我整容欠了太多的钱。蒋依依哽咽着，看在你曾经是我男朋友的份上，看在你这么有钱的份上，帮我把欠的窟窿补上，我求你了。不，我疲惫地捏了捏眉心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就在河边，我马上就要跳下去了，我真的要自杀了。他失心疯一样的大吼大叫。呵，那你跳吧。我说。你说什么？他愣住了。你跳吧，你跳了，我也不会担任何责任。我说话不带任何感情，冷漠又锋利。你成年了，不是嗷嗷待哺的巨婴，
你应该知道，你是你生命唯一的负责人，而且如果你死了，除了你爸妈，没人会为你伤心的。电话那头传来长久的沉默，他最后先挂了。听说他现在还继续死皮赖脸地活着，不过这一切都跟我没关系了。我和秦石举行了盛大的婚礼，长久幸福地相守在一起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